索尼 PS 港服三月的一档会免游戏出来了，增加了四款游戏。游戏入口是先到会员，然后来到每月游戏。今天是2024年的3月5号，这四款游戏是在今天早上9点以后才加进来的。先说第一款，司仪服，也就是师傅，已经发布两年了，原价308港币，现在可以添加到库。一档会员必须得手动添加到库，以后你只要是会员状态就可以随时下载，它和二档会员不一样。我知道有很多同学跟我一样一直想尝试一下这款游戏，现在终于如愿以偿了。第二款，邪姬魅影，这是命运2的一个付费的 DLC。 当我们看到这种画面布局的时候，就知道这是一个 DLC， 是追加内容而不是游戏本体。这款游戏的本体是免费的，通过这个查看游戏，我们要先下载本体，然后才可以拥有这个 DLC。 第三款是 F1 赛车23，虽然这也是一个赛车游戏，但是它是 F1 赛车，喜欢 F1 赛车的同学有福了。我之前好像玩过21，但是很难控制，还没跑上一圈就放弃了，但是我会尝试一下这个23。好，最后一个，你好邻居二代，这是一个解谜有点冒险有点恐怖的，算是小游戏吧，是全平台游戏，这是真正的全平台，不仅 PC、 PS、 Xbox、 Switch 上有，就连苹果 MacBook 上都有，7岁以上就可以游玩。一共这四款，你们感觉这月的会免游戏怎么样呢？